今天介绍的是幼儿太空星球声光电子琴，功能非常的专业，也非常的丰富，可以让孩子享受最趣味又好玩的乐器哦。它的包装呢是一个开窗式的设计，那我们可以从它的上方可以清楚看到它的整体颜色还有大小，那跟这个侧面这边。那它的上面呢，都有一些它的这个功能的图示，然后在侧面的地方呢，也有功能的这个示意图。然后它的另外一个侧面呢，就是这个有提到它这个电池的部分，需要4颗的电池，那待会也会做介绍。然后背面的地方是一个它的示意图，以及简易的一个说明图表。那它整体呢，全部都是英文的一个界面。那待会影片呢，都会做详细的介绍。那特别是它在上方这边做了一个手把的设计，所以很好，可以去携带，或者是要当做一个送礼的选择，也都非常的适合。里面的内容物呢，除了有电子琴主体，还有麦克风跟2根的鼓棒。那它的整体呢，都是用 ABS 的塑料来去制成的，所以呢是非常的耐磨耐刮的。那另外它也都有做这个圆润打磨的一些设计，所以呢是非常的安全的。那除了在它上面的这个圆形的鼓的地方呢，是这个金属的元件，所以它敲击起来的时候声音是比较不一样的。那特别的是，它其实在这个侧面的这个放置麦克风的地方呢，是可以去移动的，所以可以让这个之后玩完能够比较好去收纳。包含这个鼓棒的地方呢，在背面这边也有可以去放置的这个位置，方便之后呢，在收纳时可以更加的便利。接着我们来介绍它的电池的部分。那它呢，在这个背面的地方，这个地方呢，我们将它的这个电池盖先拆开。拆开之后呢，我们可以看到它里面呢需要4颗的3号电池。那电池要自行购买，那请记得使用全新的碳芯电池，因为碱性电池容易因为电压过高造成玩具损坏哦。那我们装好之后呢，再将我们的电池盖来去盖上。接着我们来介绍它的操作方式。在左上角呢，我们可以看到它这个开关键的这个位置，现在是 off 的一个状态。然后呢，它有2种的弹奏模式，有教学跟自由2种。那我们先转到自由的模式，是麦克风的这个图案。那它会有一小段的这个音效。那自由模式的时候呢，它可以去点选这边的这个音乐的这个图案，然后它会有这个歌曲。伴唱的歌曲，总共呢有13首。再按一次的话，可以再换下一首。然后这边可以去做切换。那我们在播放的时候呢，我们可以去调整它的音量，是在左上角这边，加就是大声，那往左就是小声。那它可以到完全就是静音的一个状态，大声的话也可以再调整。它最大声其实是真的可以到蛮大声的。那喇叭的位置在这个地方，把它调整。那它的旁边这边是调节奏，我们把它往右边转是加快，我
再换下一首。那往左边是变慢，再加快。所以这边你可以自由的去做调整。那接下来我们再转到教学的模式，会有一小段的音效。接着呢，我们就来去按下这边的音乐的这个按键。那这边呢，它会有这个琴键的这个灯光显示。那我们先将这个我们的旁边的摄影灯呢来去调暗，然后我们再按一次这边的这个音符的按键。那现在可以看到它琴键呢会自动的亮出现在弹奏的这个音乐。接下来呢，它就会开始教你怎么弹，就是将它亮出的这个位置点掉。小朋友呢，只要去按下这边亮出的位置，然后去学习这一首歌曲。总共呢有13首的教学歌曲可以去选择。弹完之后，他会再重新弹奏一次。那这时候它就不会再亮出任何的这个钢琴的按键，意思就是让你去重新的去自己去弹出刚才的那一首歌曲。所以呢，在刚才去按照着它亮出的这个位置，就是让小朋友可以去做一个记忆学习。那我们如果要换下一首的话，我们就是可以再按一次这边的音符按键，而这个地方呢，我们也可以去调整它的音量，可以让它大声一点，或是小声一点。那它这边的这个节奏的功能就是会失效的，因为它没有办法再去调整它的这个速度，只能够调整音量的部分。那再来呢，它有这个录制的功能，我们可以看到中间这边呢有3个的按键，那这中间这里这个比较大的蓝色圆形的按键呢是播放歌曲的时候的一个暂停的按键，然后左边这边的这个按键呢是一个录制，然后这就是播放。那我们来点一次，按了之后它就会有一个 B 的一声。那我们这时候可以去让小朋友按下任何的按键，然后再去按这个的播放键，它就会播放出刚才我们所弹奏出来的这个琴键的这个声音。那不管你是在这个自由的模式或者是教学模式，都可以去使用这个录制的一个功能。那录制的功能呢，一样就是只有可以去调整它的音量的部分，没有办法调整它的速度。接着呢，我们可以看到在左上角这边呢，它有4个不同乐器的图案，也就是说转到不同的这个乐器的时候，它钢琴键这边发出的声音也会跟着改变。那刚才我们是这个钢琴的第一个最左边的这个显示嘛，那我们现在转到第2个是，可以听到它的声音已经变得不太一样。我们放大声一点给大家听听看。那它这个黑色琴键这边也可以按。然后我们再转到第3个是喇叭。
然后第4个的话是小提琴，可以让小朋友去听听看不同乐器的声音，非常的有趣哦。那这边要特别注意的就是，当我们去做这个录制的时候，然后再更换这边的乐器的话，它会以你最后选择的这个乐器的声音为主。那我们示范一次给大家看。那我们先按这个录音。那现在呢是小提琴的声音。然后呢，我们把它转到钢琴的。然后我们播放一次给大家听听看。然后播放的时候呢，就只会有钢琴的这个声音。所以如果要在录制的时候去更换这个旁边的乐器的选择的话是没有办法的哦，它就会以你最后选择的那个乐器为主。那最右边的这一个有透明的这个塑胶壳的地方呢，是一个 DJ 的刷碟的这个特色音效。那当我们去旋转的时候，它会有这个类似这个 DJ 在刷这个碟子的声音。那只要这样子旋转碰一下，它就会自动的发出这个电子的音效。那另外在这个旁边这边呢，有1、2、3、4，它是有4种的不同的鼓声。那从最左边这边呢是低音鼓，然后这两边是中鼓，然后还有这个呢是响拔。那这时候我们就可以用这个鼓棒来去敲击。那这两个呢，虽然名称是一样的，但是它声音是不一样的哦。所以这可以让小朋友呢去体验不同的这个鼓声的声音。接着我们来介绍麦克风的部分。那它呢需要先插入这个电源线在右边的这个孔洞的位置。插入之后呢，我们再开启这边的开关，就可以去开始的发出声音。那我们来示范一次给大家看。现在是电子琴的麦克风声音测试。那我们这边可以听到它的声音其实是非常的清楚，然后收音效果呢也非常的好。只要轻轻这样子触碰，轻轻的触碰这个麦克风的位置，它也可以去发出声音，所以代表它其实这个敏锐度呢是非常的好的。那这同时呢，也可以去搭配旁边的这个音量键，那节奏的地方就没有办法做调整。麦克风可以搭配音乐一起的让小朋友来去学习这个唱歌，还有这个歌曲的旋律。那它的旁边这边呢，是这个可以放置麦克风在这个位置。然后你也可以去移动它的这个角度，让收纳的时候可以更加的节省它的空间。那小朋友在玩了一段时间，没有再按下任何的按键的话，它就会自动的进入待机的状态。那我们刚才实测之后呢，发现大约是1分10秒左右的时间，它就会进入这个待机的模式。那这时候呢，你可以按下任何的一个按键，它就会重新的开启。可以一次学习不同乐器的音乐玩具，非常适合成长中的小朋友哦。